行人过马路，灯在闪，好久没到这么热闹的街上逛了。哎，又敲钟了。我们是居住在加拿大大西洋边的凯文一家。过去我们开着自己改装的房车环绕北美整整一大圈，在结束了近1年共42集的第1季北美房车环游之后，我们回到了加拿大大西洋边的哈利法克斯，又过起了平凡却很快乐的小日子。本集我们来到了加拿大大西洋边一个幽深的海湾小镇，骑着2辆电动滑板车，带着凯文、凯琳2个宝贝，逛起了这个宛如世界的尽头一般宁静安详的地方。在疫情解封后，来到了繁华热闹的downtown市中心，在房车里吃起了美味的水煮鱼酸辣粉，开到山顶鸟瞰迷人浪漫的downtown夜景。接下来就把这集 vlog 分享给亲爱的小伙伴们。我们现在骑着滑板车到了 Staple， 现在爸爸进去给 Kevin 买彩色画笔去了。我们小宝贝儿最近特别的想要画画。Kevin 一看到这种就要走直线。Waited for forever, darling, and I know you've waited too. I think I saw the stars aligning the first time I danced with you. 爸爸给Kevin买了好多的画笔、画纸。现在我们要回家啦。现在爸爸到超市里面去买菜了，买点牛排，买点蔬菜。我们现在在外边等，Kevin已经迫不及待的在这欣赏爸爸给他买的画笔了。那这是爸爸给Kevin买的可以涂颜色的那个书，可以拿他这个画笔往上面涂颜色。还给Kevin买了这种小纸板，在纸板上写完了还能擦掉的那种。Kevin小宝贝实在等不及了，迫不及待的拿出了一支笔，已经开始涂颜色了。看我们凯琳在这欣赏呢，看哥哥在这画画呢。这是多么求知若渴的小朋友啊Here at the start, we're two souls with just one heart. How are we so far apart for so long? Now we're 凯文小宝贝终于如愿以偿了，到了家洗了手，第一件事画画。now we're home. Now we're home. 爸爸正在用我们新买的米其林的这个锅煎牛排，看着好有食欲。跟那个米其林差不多了。在网上跟米其林3星是吧？学的，看起来不错呢，好有食欲啊！满地卡的小宝贝儿，哦，满地卡。凯文小宝贝儿的作品还没完成呢。在这边煎鸡胸肉是吧？就是在超市买的那种已经腌制好的。完全不干净。我们新买的这个铝合金的锅，之前特惨，做饭就是几次都粘锅粘的特别严重。后来爸爸上网去学，要温度达到一定高度了之后再开始把菜放进去，然后就不粘了。夏天来了，就可以开着门了。我们的小凯琳在这儿呢。妈妈，妈妈。And now we're home. And now we're home. 爸爸饭都还没做好呢，这个空心粉沙拉已经快被凯文偷吃没了。We're home. 看我们的小宝贝儿，爸爸背着。咱们要去骑滑板车了，看我们的小美妞，可美了，在爸爸身后。我们在这等红绿灯呢。看妈妈带着Kevin，爸爸带着凯琳，小美妞在爸爸身后老乖了。
我们今天来到了一个与世隔绝的小镇，然后在这个小镇骑滑板车。这个小镇在这一个海湾的深处，然后进来了之后，这个小镇连停车的地方都没有，只有在这个教堂这儿找到了一个位置停车。我们停好车子，现在要从这个小镇的入口处往里面骑。这个小镇是深入到一个海湾里边的一个与世隔绝的小镇，太美了。我们要从这儿开始，入口处停下来，然后慢慢的欣赏这个美丽的小镇。我们凯琳小宝贝刚睡醒，在车上刚睡醒，现在跟着妈妈一起欣赏小镇了。从这儿就进去了，这就是这个小镇唯一的入口，只有从这条路才能进去。Far from all the madding crowds, I am swept away. Here beside me, I can hear you say, I know the way to wonder. We don't need wings to fly, as long as we've got each other.I know we'll touch the sky. 这就到头了，哇！看一群小鸭子过马路呢，看。我们现在骑到了小镇的尽头处，哇！这边还有一个这个省的省旗，哇！这里还有一艘小帆船呢。一只小白狗，对，在看着我们呢。无边无际的大西洋跟这个小海湾的交接处，看远处有3个大风车，小狗来了，快跑啊！狗盯着我们，准备往过走。小狗看到陌生人了，说这个小镇很少有人来呀。今天这是谁呀？这是来了，来追我们来了！快走快走！我们还是骑到那个尽头处，然后重新往下面走。这一路都可美了呢，有好多地方都想停下来拍。看看爸爸带着凯文艰难的在上坡呢。我们刚才先骑着滑板车，然后从这个入口处一直到最深处这个小镇的尽头，然后先走马观花的先走了一趟。现在我们再返回来，然后第2遍再重新看到特别美的地方，我们再下来停下来拍拍照，然后看一看。哇，这小镇实在太漂亮了。爸爸这个滑板车还是没有妈妈这个好，妈妈这是新买的。动力特强劲，但是爸爸这个是我们之前在卡尔加里买的，然后已经是上一代的产品了，所以比较慢。小镇走几步就是一步一景，特别美。看这个豁口，这边正好能看到这个小镇的远处那教堂那儿。我们车子就停在教堂那边，接着逛。看看这个小房子，好复古啊！上面写着 "Love you, Mom"， 可能是一个儿子做给妈妈的一个房子，好漂亮。这写的是什么意思啊？
这个小房子好像已经废弃了，不能住了。现在好像就是那种摆设、装饰品了，变成。哇，好会设计啊！看它这个门上还放了一朵枫叶，一片枫叶。对呀，这个锁门了。上学开门啊？凯文以为这是学校呢。这个是别人做的小房子，这不是学校。看这个环境，特别美。这就是传说中的世外桃源。大头的头盔拿下来了，要吹蒲公英了。他这头发都变形了。真好看。这不正。Love is wrong and love is right. It's a patient heart with tired eyes. It'll bring you to the end and show you where your life begins. 站在这儿能听到好多鸟在叫，然后听到远处的海浪声，超级的安静。But I would do it all. I would do it all. 这个房子也是空的，里边的人好像已经搬走了。看这两只加拿大鹅，刚才我们以为是真的呢，结果一看原来是假的。能看到鱼跳啊！凯文在这个水里边看到了鱼。看到这房子开心了，吹泡泡呢。这就是传说中的天涯海角嘛，到了世界的尽头了，感觉。It's been a while since we felt the way we did back when we were dumb and younger. 哈法终于解封了，这波疫情终于已经快结束了。昨天只有2例增长了，然后现在堂食全都开放了。现在爸爸去我们解封之后在外面打包的第一顿饭，就还是去百味，我们最喜欢的中餐厅，然后去打包水煮鱼。睡着了。我动不了。2个宝贝儿在床上玩呢。Hello。打包完毕，现在我们要开到海边去吃。看今天的这个云彩，好漂亮。我们已经1个多月没有吃过百味了，凯文太活泼了。
酸辣粉，水煮鱼，水煮鱼，哦呀，对我就看你最开心。对。我们又到这个八角要塞了。I've been dreaming to wake up next to you every morning. A kiss out of the blue. I've been waiting for you my whole life, and this moment made it worth the time. My heart's been longing 凯文好逗啊，摆造型了，一看妈妈在这拍照摆造型，真好看这地方。凯琳宝贝儿睡醒了，现在我们可以往下面走一走了，跨着开始啊，记了。我们好久没来这儿了。对，从这儿下去走一走，看看大草地。现在这草地都绿了，夏天来了。 好久没到这么热闹的街上逛了，这街也太热闹了。这疫情刚一解封，这边就这么热闹，不敢过去，远远的观望一下。是啊。天哪，好多人呢，这也太热闹了。 这哈法疫情刚解封，大家就都跑出来了。我们现在不敢过去，只能远远的在这儿感受一下他们的热闹。现在刚解封，还是不太放心，还是别去了。哇，不过这种热闹已经好久没有感受过了，好怀念这种热闹的感觉呀。去当趟感受了一下人家的热闹氛围。 现在我们还是得乖乖的回家了啊！不要回家啊！美丽的小月牙。现在已经快要晚上10点钟了，天已经开始黑了。现在天黑的好晚呢，月亮已经升上来了，升上了天空。 晚上在这儿看夜景超棒，哇，好亮啊！哎，又敲钟了。它是每15分钟吗？哦，有可能。看远处的这个麦肯大桥，每天都好多人到了晚上到这边来看夜景，然后都会把车子
停在这里。Ooh, I found you. Ooh. 哇，看我们的这个灯，好亮啊！这是爸爸自己装的这个脚踏板的这个灯。哇，看看我们的夜灯，我们的小彩灯，好久都没用过。看，这都是爸爸装的小彩灯，一到晚上可以变各种各样的颜色，真好看。嘿嘿。看完夜景，我们现在要去打包一份 Burger King 回家吃。Hungry， Kevin hungry。哇，好亮啊！这样录出来，彩色小房子，超美。这夜间模式真牛啊，真牛！它不是夜灯，就是感光。对。啊，对。好帅呀！对，我们到 Burger King 了。Hooray！ 再不来就关门了，哦还有50分钟。就开到11点。买 Burger King 去啦，爸爸！我们的夜宵打包完毕，现在我们要回家啦，开车回家吃去。现在车里全都是薯条的香味儿。我们已经到家啦，看完夜景，然后现在回到家吃个夜宵。爸爸打包的 Burger King， 看看这两个小家伙都在吃呢。我这个是唱的。啊，那个是你的可乐。打包了这个鸡块 nugget， 还有这个薯条。跟爸爸说要买一个鸡腿堡，一个牛肉堡，结果爸爸按照自己的喜好买了2个牛肉堡。哇，这个 Burger King 的汉堡包真的是分量太足了。这个大汉堡我们每次吃都得用刀把它拆开，切分开，分着吃。哎呀！他居然说哎呀！哎呀！开上。 Clouds will clear in time. So we dancing through the rain. 'Cause we can't wait for the sunny days. 看林咬一小块，给他切一小块。可以的，我昨天也给他咬了那个汉堡，他都能吃。 We'll stay the same.